十二个美少妇相亲爆笑名场面。是你妈的朋友。阿姨你好。你好。你妈说你今年30了还没结婚，挺着急的吧？是有点着急。我有两个孩子，你不介意吧？只要他们不介意，我就没事儿。不过你放心，我还可以再生，我还可以再生。阿姨，我可以。哎呦我的妈！坐会儿。不了，我妈还等我回家吃饭呢。上去吧，顺便拿点东西给阿姨。哎，我就直说吧，我妈没相中你。这都啥年代了，还父母包办婚姻？你妈这不是傍男人吗？我说服的我妈。小姐姐相亲，我为什么这么紧张？哎，你好。哎，你好。你是我们行长介绍的相亲对象吗？对，我是你们行长。你们这银行怎么在这产业园里边啊？怎么这么背啊？不好找。行吧，那个我们有长话短说吧，我还要回去工作呢。哦，那你想怎么短说？就你大概给我就是介绍说一下你我自己的情况是吧？对。我性别男，然后现在一个月差不多有稳定的收入30000左右。然后呢，有一套，200平的婚房，自主创业。自主创业是做什么呀？再生资源管理站。再生资源管理站什么？就是收废品的，收废品啊。对。嗯。不过这个行业，我刚买了保时捷，我还挺赚钱的啊。那还行。那没什么事儿，我先走了。能不走吗？哎，你是不是已经相过好几次亲了？我没有相过亲啊。你没有相过亲，你车里头为什么有一股香味啊？还是你已经有女朋友了？哦，没有，是这个，你不要误会。那谢谢你啊。行，你赶紧走吧啊。好。那我对象还跟我出来相啥亲呢？我妈逼我出来的，我也没办法呀。行吧。那咱先吃饭去吧，一边吃一边想办法。What？ 你不愧是相亲界的钉子户啊，啥饭你都能蹭上。哎呦我的妈！这第一次相亲就对你有种相见恨晚的感觉，你是不是？确实太晚了，你该回家了。不是，我这么漂亮，你没相中？没有。那你刚才牵我手干嘛？我是在跟你看手相，咱俩八字不合，你有点克我。不好意思，来晚了，刚刚吃饭耽误了点时间。啊，没关系，你吃啥呀？啊，面。什么面呢？拉面。什么拉面？兰州拉面呢？大份小份的。小份。小份多少钱？10块。10块，微信还是支付宝？啊，那个大哥，我们可能搞错了。那个，其实我喜欢女的，我们不合适。这样可以吗？我先回去了。啊，你怎么回去啊？骑车。什么车？电瓶车。电瓶车提速快不快啊？还行。能拖几个人啊？2个吧。那带了人快不快啊？再聊天能离开电瓶车吧。吃拉面放没放辣椒？那什么，我回家了。你到家睡不睡觉啊？马上睡。你睡觉前洗不洗澡啊？洗。洗澡用肥皂还是沐浴露啊？肥皂配沐浴露。什么味儿的？能不能正常点儿？和你唠嗑挺开心的，你呢？我也开心，行了吧？你为啥开心呢？我你吃拉面点没点饮料啊？你好。你好，你是王阿姨介绍的相亲对象吗？是啊，你在哪儿上班啊？哦，我在外企工作。工资一个月多少钱啊？我一个月3000。美金。无法挽留。看一下我的车技怎么样。挺好的。走吧，咱们去吃饭吧。你那个海报，一看就那发育不良，一看就那不行。你啥子姐啊？你啥子姐啊？你长不像鳝鱼，短不像泥鳅，胖不像猪，瘦不像猴啊？你都不和哪个长个样子啊？你都没和马云吗？啊？你有马云的外表，有马云资本吗？啊？我我我我我个
听啊，你我啊，我是火的心，想要的把你融化的啊，我是土的水，想要的把你埋的。你啥子？你上帝创造你就是个意外，我跟你说啊，你活着浪费空气，死了浪费土地，不死不活，浪费人民币，滚！啊，美女身材真好，长得真漂亮，能做我女朋友吗？就你养得起我吗？怎么就养不起了？你就说吧，养你要花多少钱？至少一年要花50-60万吧。那就按60万来算吧，一个月就是50000块钱。对啊，一天就是1666块钱。是啊，换算成一分钟的话就是1块多，让我给你5块钱，然后体验2分钟呗。有病啊！你打我干嘛？我不就想体验一下有女朋友的感觉吗？这2分钟，你好意思说出口？哎呦我的妈！